我们上一集说到，东晋呢这个明帝啊病死了，他的儿子呢成帝继位。成帝是个小孩，继位的时候才五岁多，因此呢把持朝政的就是他的舅舅宇亮。东晋成帝咸和元年，也就公元326年11月，宇亮呢这个时候执掌朝政才半年多，他就借口南顿王司马宗谋反。派禁卫兵啊去上门逮捕。那么这位司马宗老王爷呢性格特别固执，就开始率领手下人呢拒战反抗，拒捕，结果就被杀掉了。此后呢，司马宗的哥哥当时的西阳王司马样就被降级了，降为县王了，就不是郡王了。那么已经被封为虚官大宗正的前右卫将军这个玉印呢，这不从前跟这二王是一伙的吗，也被外贬为贵阳太守。宇亮啊这些举动啊实际上是一点都不是出自公心，所以大失天下人之望。人们都认为你看这国舅剪除宗室，巩固他自己的威权。司马宗司马样兄弟啊一直与苏峻关系很好，事发之后呢，司马宗手下还有个亲信跑到苏峻那里去躲匿，去躲藏，宇亮就派人去抓捕，苏峻就是隐匿不交，惹得这位皇上这个舅舅更是恶从心头起。那么这个时候六岁的晋成帝呢，对外面发生什么事情呢一无所知。有一天呢，在宫内学习功课完毕，他忽然想起了什么，就问舅舅宇亮：“哎，从前常常在殿中，我看见那位白头发老爷子去哪里了？”司马样、司马宗这两个王爷对当时这个晋成帝这个小孩来讲是曾苏祖辈宗室元老，他们过去在朝会上啊，这个殿上都专门给这两位王爷设有床位，这床位是坐床啊，以示尊崇，就单独的那种跟别的大臣与众不同的这样的床位给他们设着。所以说呢，小孩对这个两个人特有印象。宇亮呢这个时候就告诉外甥，那个白头发老头一反贼谋反已经被杀掉了。小皇帝一听就哭了，你看平时这个司马宗对他特别好，常常还抱着他在宫内游玩过，哎，白头发呀、白胡子啊，这个相貌非常慈祥。这小孩子就觉得这老头这么好，老头怎么会当贼，会做逆贼，会做叛贼呢？他就说：“舅舅，你说别人做贼，你就把他杀了。如果以后别人说舅舅你做贼，又当如何呢？”这小孩子边哭边说。宇亮呢一听外甥皇帝这么说呢，心内大惧，马上就变色，也不知道如何回答这个六岁小皇帝的对自己的这种质问啊。宇太后当时很生气，就立刻用牙齿敲打这个晋成帝的脑袋，怒斥那小孩怎么说这种话。显然呢看见自己亲哥哥被儿子说得一脸惊惶，他心中不忍。实际上我们想天真的这个童言童趣时不时会打动我们的小心脏，我们别老说这孩子小什么也不懂，实际上有的时候他们对一些事情啊比我们成年人还要清楚。所以梅老师也奉劝各位啊，家长你不要对小孩子总要高高在上，就像有一句这个心灵鸡汤所说的啊，孩子有时候是我们最好的老师。内部不和，外乱又起，晋成帝咸和元年，就326年这年年底，北方的后赵军队，就石勒的军队猛攻坐镇寿春的祖约。这个祖约呢作为方面大将，他多次上表请求救兵，东晋朝廷呢就是不发兵。其实呢还是宇亮本人呢他根本就不想救。寿春呢城啊非常坚厚，强攻不下，后赵军队呢就进犯淮南等地，杀掠5000多人。这样一来呢就直接威胁到建康政府的统治了。这个时候宇亮才着慌了，赶紧下诏任命王导为大司马，驻军江宁，以抵抗呢后赵的军兵的进袭。危急时刻幸亏坐镇一方的苏峻派大将韩晃出击，打跑了这个后赵大将石聪所率领那些羯族军队。所以说呢东晋这一次的军事危机算要暂时缓解了。那么宇亮呢当时为了防止后赵军队再来，
他就准备在江南防线这个防线之内开挖大塘，把里头注上水，把那一大片地方种沼泽。为什么呢？以使啊后来再来的这个后赵骑兵啊，不能驰骋。当然，你说这一计策有利吗？确实有利于防御，但这样一来，他也把祖约那寿春城孤悬于大唐之外。本来祖约就深恨朝廷，实际上深恨庾亮了啊，前次不派救兵来救自己，听到这个消息之后，心内是更加怨恨。我们想一想，后赵的大军刚刚退去，庾亮按理说你应该厚赏积敌有功的苏峻等人吧，他没有，他想先发制人，征召人在溧阳的苏峻入朝，想剥夺他的兵权。王导这个人还是老谋深算，就劝庾亮，苏峻为人呢猜险，必不奉招，你不如啊展现包容他，再慢慢再相图。庾亮不听，众臣朝会之时，他当众大言，苏峻狼子野心，终必为乱，今日征之，纵不顺命，为祸有浅，若复经年，不可复制。就说我现在招他来，他如果不来，他即使造反，那个祸事还小；如果年复一年，哎，看着他越来这个势力越大，以后再也不能，哎，把他给控制住。王导这个时候也不说话啊，你是皇帝舅舅，就你说了算。众位大臣呢，也都没办法，谁敢反对他呀？这个时候只有光禄大夫，这个卞捆表示反对。大伙儿记住了，这卞捆好多人看史书的时候把它读成卞胡，那个胡和捆就是一横之差。这个卞捆怎么说呢？苏峻强兵在手，驻镇呢，他所在的那个地方又离京都又近，一天之内就可以抵达。一旦有变，亦成祸难。庾亮这根本听不进去。在外带兵的大臣，哎，庾亮的好友温峤，听庾亮要这样做，多次写信劝阻庾亮，庾亮都不听。我们现在呢，就开始要仔细讲苏峻这个人。苏峻之乱嘛，在东晋特有名。苏峻字子高，这个人啊是书生出身，特别有才学，做事还果敢。永嘉乱起，就是西晋末年，天下大乱嘛，各地的这个市民啊、百姓啊、宗族啊，愤愤啊，住那个屋堡自保。苏峻呢，就在家乡也筑起屋堡，有数千家人啊归投啊在他的麾下。慢慢的就形成一个非常有影响的地方民兵势力。苏峻这个人，你想他不是一般大老粗，书生出身，才兼文武，加上这个人呢又特别善于这个安抚老百姓和他手下那些宗族势力，就被当时晋朝的青州刺史曹仪这个人惦记上。曹仪这个人啊也不是好人，这个人特别反复，如果看史书上这个人老出现，谁势力强他就向谁称臣。因此呢，曹仪就想率军把苏峻的势力消灭掉，把他手下那些人归为己用。苏峻当时知道自己军力远远不是这个曹仪的对手，就赶紧率领这个部下泛海南渡，就到了广陵。当时的东晋朝廷呢，就觉得你看，苏峻带了这么一大帮人远来投靠，就封他为鹰阳将军。那么王敦第一次起兵的时候呢，苏峻当时也想参与朝廷军队，想抗击。当时他占卜，因为两晋南北朝的人都特迷信这些东西，那个卜那个卦啊不吉，因此呢，他率领的军队啊就一直没有出击，退保盱眙。那么王敦第二次起兵呢，苏峻因为当时他自己军力比从前强盛得多嘛，就毅然受朝命啊，进入建康，讨伐沈崇和钱锋。而且南唐一战呢，苏峻和他手下的将领韩晃呢奋勇冲杀，首战告捷，就奠定了当时朝廷最终的胜局。那么王敦之乱平息之后呢，朝廷你看苏峻有大功啊，就授他为冠军将军、溧阳内史，封他为少林公，有公爵之封了。有功于国，威望越来越高。苏峻这个人说句实话也是自我膨胀，他手下你想又有锐卒一万多人，两万来人，而且那些兵器都特别这个精良，他的军队等于是成为东晋当时数一数二的那种王牌军。由此呢，他就颇怀异志，招纳亡命，逐渐的就非常嚣张。那么朝廷呢，如果发饷啊、运粮啊有迟误的时候呢，苏峻呢往往是口出粪言，
就是怨恨朝廷。即便如此啊，乱世之中啊，军阀最重。苏俊其实在当时啊，并没有什么造反的念头，就是说，你看我对朝廷这么好，朝廷对我很薄。现在听说朝廷要征自己入朝，苏俊就心慌了。我们要知道，鱼儿离不开水，花儿离不开秧，这个将军自然离不开大毛枪。你真把他自己从自己军队里调回到朝廷，威权尽失，说什么也没用。苏俊呢也着急啊，就赶紧派自己手下的这个司马，这个参谋嘛，去到建康拜见庾亮，表示说什么呢？明公您派我讨贼外任，远近为命。您只要派我到外的地方，无论是讨那些山贼，或者是击打那些石勒的这些部队，远近我都去。但是你把我内调，我不敢受命。庾亮就是不答应。同时呢，他还派人驻军在苏俊的这个辖区左右，对他严加防备。为了诱使苏俊入朝呢，庾亮呢还以汉成帝的小孩的名义呢，下了一份诏书，征苏俊为大司农。魏特进就是给他升官，都是虚官啊，还让他的弟弟苏毅带领齐军。那么大司农一职呢，实际上就是位置很高，实际上明眼人一看，这就是一个名誉的这种头衔。苏俊呢又上表，非常恳切地表示，你想先前明皇帝亲执残手，亲自握着我的手，使我北拒胡虏，就是抗拒石勒的那种进击，如今呢中原未定，中原还没平定呢，这微臣我怎么敢回到朝廷内享福呢？我就请啊朝廷啊，哪么说在青州界内给我一荒僻的那种小郡，以沾我鹰犬之用。话说到这份上了，实际上苏俊近乎哀求了，就说什么只要你不把我自己调离本军，随便让我去哪儿都行，去一小犄角旮旯的地方我也去。庾亮严拒，不可能，叫你来你就来。苏俊刚开始的时候呢，说句实话还不敢造反，就想把手中的军权交出去啊，自己啊就去朝廷当官算了，虽然是虚的，最起码不会出什么大事儿啊。犹豫未决之际呢，哎，确实是这个事情确实太大，一去京城深不可测啊，蛟龙失驰啊，就不及鱼虾啊。因此苏俊手下的模式有个叫任让的劝他，将军您求处荒郡而得不到这个允许，现在事情已经发展到这个地步了，我估计您无生路了，您不如就是持兵自守。苏俊想了半天，觉得哎，手下说的对，所以说呢，他就对朝命啊就完全的拒绝。庾亮呢更沉不住气，然后派遣使者往来多次催促，其实呢就是话里带着刺儿，就是来个威胁，你如果不应召进京。朝廷就要办你。苏俊最后也是被惹得大怒，愤言道：“庾亮讲我要造反啊，我入京还能活吗？我宁可山头望廷尉，不能廷尉望山头。”这个也是一个，中国历史上但凡读点史书的人就应该是挺有名的。那就是翻译过来是什么呢？我宁可在山头上看着监狱，我不可能在监狱里去外面看着山头。因此呢，当时也是表达了他那种豪言壮语吧。他又说，你看先前王敦起事的时候，那国家朝廷危如累卵，如果不是我，朝廷早完了。现在你看狡兔死走狗烹，我呢一定要以死来报这个图谋我的人。图谋是不是他的人是谁？就是庾亮，他要跟这庾亮死磕。起事之前呢，苏俊就派人联络祖约，祖约一直对朝廷啊，对这个庾亮恨之入骨，马上捎信给他侄子祖焕，还有他女婿徐柳，让这两个人呢协助苏俊起兵。祖约这个人呢，确实是大英雄祖逖同父同母亲兄弟，但这个人无论是人品才能，都和他哥哥是判若云泥，就是人品太差，才能也不行。而且祖约接替他哥哥祖逖的这个职务之后啊，又无才又无德，因此他手下那些军卒特别失望。加上呢，当时后赵的军队不停啊，对寿春开始进围，朝廷呢又不加援手，因此这祖约这个人呢，也是一直怨恨满胸。如今呢，接到苏俊的密信，祖约大喜，马上就加以迎合。大臣温峤听说苏俊抗命不去京城，他就想立刻呢率军呢赶紧回去保卫健康。
庾亮对此呢也不予批准，而且还回信还说，我现在最忧虑的是陶侃，过于忧虑这个苏峻，足下无过雷池一步也。雷池啊，就在今天安徽望江县。那后来成语不越雷池一步，也就出自庾亮的啊这封书信。陶侃呢，当时呢身居荆州，坐拥上流之地，因此呢，庾亮对他那种疑惧啊，也并非完全是空穴来风。我们就东晋而言啊，你包括以后的这个南朝宋齐梁陈，荆州、扬州这两个州都是他政治、经济和军事中心，是江左大镇，莫过荆扬。荆州呢，一直又是这个甲兵所据之地，好多好多兵士在那儿守着，所以说不仅地理位置特别特殊，物资供应又特别充足，而且呢，荆楚之地呢风俗汉涌，所以当时啊，那些这个蛮辽，所谓的当时的那些少数部族吧，那些人为将啊为兵，战斗力特别强，种种优势呢几乎就占全了。当时建康的首都呢位居下游，所以说虽然说是九重地居吧，啊群臣拱卫，但只要是荆州兵锋直下呢，就是建康京城呢马上就岌岌可危。当时王导手下有个司马叫陶回的，他这个人就特别有远见，他劝王导，现在苏峻的军队还没到，我们应该啊切断抚陵，坚守江西啊那些渡口，你看他们人少，我们人多，一战就可以制胜，如果不先发制人呢，苏峻一定要占据抚陵，到那个时候人心骇惧，我们就难以和他争锋了。王导呢就转告庾亮了，他觉得自己这个手下的参谋说的不错，那庾亮根本就不听。果然呢，苏峻军队先发，他手下大将韩晃、张建特能打，一战就把姑熟给攻下了。东晋军队的粮米、军资、舟船、器械，现在全部落入苏峻之手。消息传来呢，建康城内啊，这百姓惶恐，百官恐惧，京师就开始戒严了。此时呢，朝廷下诏啊，授庾亮都督征讨军事的大权，实际上就庾亮任命自己这样的权利，派左卫将军赵胤为烈阳太守，命令东晋的宗室当时任左将军的司马刘带兵屯驻慈湖来抵御苏峻的进攻。那么公元328年正月呢，这个温峤这个时候也来建康了，他屯军在浔阳，浔阳呢在今天湖北黄梅西南那个地方。司马刘这个王爷是个软骨头，平常根本就是又无计又无谋又无胆识，他本性特别怯懦，赶到这个敌人要来的时候呢，他连吃饭都找不到自己的嘴，就吃饭那个羹匙都不知道往哪儿塞，你可以想他胆儿多小。苏峻的军队你想乘胜一攻而捷，马上就把司马刘这个王爷给杀掉了。苏峻本人这个时候呢，连同祖约派遣的祖焕徐柳这两个人，合军20000多人渡过横江，就是今天安徽的和县，就在林口屯军。期间呢，晋军呢数次来战，都大败而去。苏峻、祖焕这些人，他们手下的士兵作战经验丰富。你想，这些人和后赵那些羯族的兵马相攻都不会吃亏，所以说呢，他们同台军打仗自然占据优势。什么叫台军呢？就东晋政府的主力军。咸帝咸和3年3月，就公元328年。苏峻的大军呢已经打到建康旁边那富州山了，富州山就是今天南京的太平门附近。陶回就王导手下的那个官员这次直接就向庾亮献计了，苏峻知道石头城有重兵把守，他肯定不敢直接攻石头城，一定会取道小丹阳以南步行而来，我们应该在半路设伏兵，忽然就袭击他们，一举成功。庾亮呢又是不从，因为庾亮这个人又不懂军事又不懂政治，果然苏峻就是从小丹阳那里迂回而进，而且呢，苏峻军队半夜迷路了，扰乱不堪，如果晋兵在那里埋下伏兵啊，苏峻这些人肯定会被一网打尽。庾亮听说消息之后呢，开始后悔了，但这个时候根本就没有后悔药可吃。眼见节节败退呢，三军总指挥庾亮自己不上前，他就下诏派那个大臣卞捆任方面军统帅，又派侍中钟牙等人率军在西陵和苏峻的军队交战。双方一交手，晋朝的
这个台军啊，这个政府军根本就不是苏俊的这个敌手，一战即溃，死伤数千。得胜之下呢，苏俊的军队猛攻建康的清溪闸，那卞捆等人呢抵御不利，连连后退。苏俊呢马上派人乘着风啊，纵起大火，把那些这个一些官寺啊，包括那些军营啊，全部烧掉。忠臣的卞捆呢，此时呢背上中了箭了，伤口啊滴滴答的滴着血了。没办法，与左右手下的战士力战而死，他两个儿子呢也紧随其后啊，最后都战死了。当时卞捆的老母俯视而哭，叹道：“父为忠臣，子为孝子，夫妇何恨？”所以说，你看这卞捆他妈，也是一个有胆有识的老太太。在云龙门附近呢，那丹阳尹杨迈等人这些人，在和苏俊的这个抵战之中呢，最后也都战死了。于亮这个时候没办法，只得硬着头皮亲自出战，然后呢率领驻军将士在宣阳门列阵。还没等这个阵摆好了，他手下那些军马呀，包括军将，包括士兵，弃甲而走。由此可见，这位天子的这个舅舅是何等的不得人心。无奈之余，宇亮只得带三个弟弟，还有赵胤，就跟他平常不错那个将军等人，乘船逃奔浔阳。去找谁呢？去依附他的好朋友温峤。这个时候，苏俊的兵士冲入那个建康的台城，王导呢和四个大臣赶忙奔入内宫，抱着那小孩皇帝登上太极前殿，共登玉床，以身体护卫着这个龙种小童吧。当时呢，朝廷百官一时奔散，什么宫殿里的那些办事机构啊，根本就没人。因此，叛军入宫之后呢，就大声呵斥殿上这几个人出殿。当时侍中楚煞朗声答道：“苏冠军来觐见至尊，军人岂得亲逼？”苏冠军啊，就是指苏俊。苏俊当时的官号是冠威将军嘛。这个楚煞呢，楚侍中这一喊，吓那些叛军呢，还真没敢动。为什么？他没有得到命令，不知道以什么态度和礼节来对待殿上的君臣。因此，那楚侍中一呵斥，这些人还真没有人敢进殿、敢上殿。但这些军人，这些乱兵特爱财，因此一窝蜂的突入后宫，看见什么抢什么。就连宇太后左右那些宫女啊，身上的什么东西啊，这配饰啊、衣服啊，也被那些人抢走了。苏俊呢，心里头老大的这个愤怒，当时为了泄愤，也就放纵这些兵士，你们抢，随便抢啊，随便夺。因此呢，这些乱兵啊，无论到哪儿都抢掠一空啊，四处这个抢劫。而且就是连人的衣服啊，戴手身上的首饰啊，家里的东西全部抢走，因此当时哀嚎之声震动京城。苏俊手下这帮这个军士确实挺缺德的，当时是早春时分，天还挺冷，就把京城的这帮百姓抢得一干二净，连里外衣服都不放过，所以说穷凶极恶。不仅如此呢，这帮人还把这个朝廷百官全部驱赶到这个外头服役。让他们当苦工，背着土啊往蒋山上你给我倒。沿途呢，对这些官员呢，这些叛兵呢，就是鞭打脚踢，就把这人当作奴隶一样。当时遭抢的那些东西啊，过后有统计，有布呢20万匹，金银5000斤，银10000，绢数万匹，就基本上苏俊军士凡是能抢的都抢完了。最可怜的是呢，当时宫内那些大厨啊，连给小皇帝做饭的原料什么都找不着了，最终呢，只能从仓库地上扫出几担抢劫之后散在地面上的米，煮粥给那小孩子吃。苏俊这个时候就完全控制健康了，然后呢，他以皇帝的名义，下诏大赦天下，唯独不赦免谁呢？宇亮兄弟。王导德高望重，苏俊啊，入得京城之后啊，对这个王导啊，王大人连毫毛都没动，依旧让他官复原职。而且呢，王导的那个官位呢，还在苏俊本人之上。苏俊呢，这个时候又下诏，当然以皇帝名义啊，封他自己为骠骑将军、录尚书事，封这个同盟军祖约为侍中太尉、尚书令，这徐柳呢为丹阳尹，封祖约的侄子，实际上也就是祖逖的儿子祖焕呢，为那个骠骑将军。当时呢，先前被宇亮。把那个王峰给降了，那个司马样呢，这个时候终于盼来自己人了。
他亲自呢拜见这个苏俊，猛拍马屁。苏俊一高兴呢，恢复他西洋王的位号，晋位太宰、录尚书事。当时呢，主少国疑，权臣跋扈，拥兵入京。事情发展到了这个地步，你想东晋王朝基本上就又迎来了一次巨大的考验。当时大臣温峤是万分焦心，他在浔阳那地方苦等消息。那么当时这个雨亮不让他这个越雷池一步嘛，结果迎来的呢不是别人，却是丧魂落魄的雨亮兄弟这几个哥们儿。直到健康现在已经失陷了，皇帝落入苏俊之手，温峤当时放声大哭。哭是没用的，眼泪是救不了国的。温峤呢这个时候只能和这个惹事的雨亮一起商议如何平定苏俊之乱。这两个人呢，他是一直提防陶侃的，如今呢也只能厚着脸皮派人哀求陶侃出兵。当时屯驻荆州的陶侃陶大将军一肚子鸟气，马上就对温峤派来那个都护王谦表示，吾疆场外将不敢越局。你像我这么一个外臣，只在疆场啊迎敌打仗的，这些事儿啊不是我敢管的。温峤哀求多次，就差点亲自去荆州跪求陶侃了，但是这个陶侃就是按兵不动。最后呢，还是他们派去的王谦一席话说的陶侃啊幡然感悟，然后呢马上率领军队登船。那么我们也很好奇，这位王谦说的什么话能够让这个大将军陶侃举兵抗击苏俊呢？我们下一集接着说。我们上一集说到呢，苏俊率领大军就攻入建康，雨亮呢逃到他老朋友这个温峤那里，这两个人呢不停的就求荆州的陶侃来帮忙。陶侃当时特别生气，为什么呢？这个皇上的这个舅舅这个雨亮啊，先前不断的算计自己，现在你看倒了霉来求我，就是不出兵。这个温峤他们派出的这个一个叫王谦的就一直劝他。劝了半天也不听，最后呢，这个王谦就说：“苏俊豺狼也，如得大志，四海虽广，安有民工您戎族之地乎？”就苏俊这个人狼子野心，如果他真正的把控了朝廷的大权，甚至是篡了位，你说四海这么大，陶公就您，即使您兵多将广，他到时候肯定惦记您，您怎么还能？就是能像现在这么从容呢？于是呢，陶侃被说动了，马上呢，就是等于赞同和温峤合军了，然后四处发出檄文，然后就陈说这个苏俊呢、祖约这些人的叛逆之状，然后呢向各个军镇移檄，就是说一定跟我们一起讨伐叛贼，共同发兵。东晋成帝咸和三年，就是公元328年六月呢。陶侃自己就亲率大军呢，就是到了这个浔阳，当地的朝臣将士纷纷议论，陶侃这一来肯定会先把雨亮给弄死，诛杀他以谢天下。雨亮对此是又惊又怕，急得差点跳河，幸亏他的老朋友温峤出主意，让他亲自到陶侃的营帐去拜见陶侃，道歉。陶侃当时也没有心理准备。忽然看见权倾一时、玉树临风的皇帝大舅，
跪伏于自己面前，口中是喃喃不停，道歉不停。陶侃当时呢也是大惊失色，就情不自禁地说：“啊，你玉元圭，竟然向我陶世行下拜！”因此呢，当时，这个陶侃这个人还是挺有这个气度的，就说马上就把这雨亮给原谅了。你看晋人啊，就是晋朝人，无论是西晋、东晋，他就是这样天真大度，他就特别敬仰啊这个人物这个风度。你看，面对这么一个祸乱天下、引狼入室，而且曾经要加害自己的权臣和对手，你放在别的朝代、别的人的身上，早就举刀恶狠狠、当头一刀剁下了。但是呢，魏晋风度这个魅力就不可小觑，言语举止之间，竟可以化干戈为玉帛，化仇恨为友谊。当时呢，陶侃就大笑，就对这个余亮说：“君侯您啊，当年大修石头城，不就是为了防备我吗？你看你今天倒来求我办事了。”言毕呢，这两个人就是谈宴终日，言笑甚欢，过阵就没了。陶侃一出兵呢，这个天下局势啊陡然改观。你想他手下那些精兵有40000人，旌旗700余里，征鼓之声啊震于远近。苏俊就没想到这个陶侃会和这个雨亮讲和，他赶忙啊从姑熟回军，就是他本来在的姑熟，他遥控朝廷嘛，这个时候他就在那个建康石头城啊扎下他自己大营，然后呢分派的手下驻将去迎战陶侃。现在呢我们也要讲讲陶侃这个人了。陶侃字世行，这个人呢青少年时代呢家里还挺穷，而且他爹死得也早，但这个人特别喜欢读书。那么进入洛阳之后呢，当时晋朝的大臣张华特喜欢陶侃，是个人才。而且这个陶侃这个人在江南一带他就早就立有功名，当时这个陈敏作乱的时候呢，陶侃当时是任江夏太守，就屡次击败贼兵。那么到了晋元帝司马睿到了江东之后呢，陶侃一直是支持这个晋元帝，而且在晋讨王充啊、杜涛啊这些战役当中立功不少。王敦当时特别喜欢他，就对他大加举荐。后来呢，王敦呢又开始这个忌惮陶侃功高，就好几次差点杀掉这位王敦自己曾经极力推举的将军。王敦之乱呢，陶侃是坚决站在呢晋明帝一边。世平之后，他又就是被授为荆州刺史、征西大将军。陶侃这个人本性特别聪明，而且他是对于那个统领军队呀、这个统领这个官府手下的那些官员特别的尽职尽责，而且呢对手下人恭而敬礼，而且就是特别爱好读书人，天天呢敛膝微坐，日理万机。陶侃这个人还特别恨手下人赌钱喝酒这些事情，就斥之为呢牧猪奴戏，就是你们这些人，你看就是那些这个养猪的那就那些奴仆才爱干这种喝酒赌博什么的。因此他对手下但凡喝酒赌博的人就是痛加鞭打，根本就无所宽待。我们想一想，在崇尚浮华清谈的晋朝士大夫当中，像陶侃这样对政事这么上心、身体力行的实干家特别特别少。而且这个人呢平常对这个官制对这个治军又特别细腻，绝非一般的官员可比。当时有个尚书叫梅陶的，就梅家人，曾经非常中肯地赞叹陶侃：“陶公神机明鉴似魏武，忠顺勤劳似孔明。”你想，就把他这一个人身上兼有曹操和诸葛亮这两个人的他们的能力。虽然当时陶侃这么大的名气，但是陶侃这个人呢，就是说他贵重之后实际上生活也挺豪奢的。你想他有美人包括他的妾呀包括那些美女数十个人伺候他，家里的这个仆人有1000多，他府内的珍宝奇货绝对能和皇家有的一比。这老头子富贵荣华到76岁的时候善终于家，有17个儿子。但最值得一提的是呢，我们都知道他有个曾孙特别特别有名，陶渊明。可见呢那句话还真对，富不过三代。到了陶渊明的时候已经穷得天天思量着是否要为5斗米折腰了。
咱们话说回头，咱们说回苏俊和陶侃。这个苏俊当时为了保险起见，就打好手中的王牌，就把这小皇帝啊，迁到石头城，他自己军营那地方。当时王导啊就说：“你不要把小皇帝从皇宫啊移到你的石头城营这个营地。”苏俊当然是不听了。小皇帝这个时候呢，哀泣登车，宫中那些这个宫女呀、那些后妃们啊，痛哭声一片。当时这个小孩是进城地才7岁，你想忽然从他特别熟悉的宫殿、皇宫被逼着搬家，他的心中的惊惧可想而知。那么到了石头城呢，苏俊就腾出一个空仓库作为这个小孩皇帝的宫室，天天有事没事就在小孩子面前放肆狂言、跳脚大骂他舅舅余亮。你说这苏将军也是丧心病狂，读书人出身啊，也曾经有大功啊于这个东晋朝廷。你看得势之后，天天对一个小孩皇帝发威作福，可见呢，他已被这个皇帝他大舅的余亮啊，气成了失心疯了。幸亏呢，那几个大臣什么钟雅呀、刘超啊、华衡啊，这些大臣忠心耿耿啊，轮流伺候这位被幽禁的小孩皇帝，天天教他读书写字学文化。苏俊那边肯定不闲着，天天和政府军开打，互有胜负。晋军呢取得了一些胜利，温峤属下的毛宝劫取了苏俊呢送给祖约的10000多斛粮米，还斩杀这个贼兵近万人。祖约方面呢逐渐粮草不供了，就削弱了苏俊呢这个这是最重要的同盟军的士气。不久呢，陶侃率领水军进到蔡州，屯于石头城西岸的这个察浦，温峤呢率领手下的军队呢屯于沙门浦。这个时候，苏俊登上烽火楼，远观晋军的这个这么多人到来啊，他脸上时有惧色。余亮呢，这个时候他开始呢立功心切，就派他手下的都护王章去进攻苏俊，结果刚一交战，大败而归。惭愧之余呢，余亮就把自己的节府送交给陶侃，请求处分。陶侃还很幽默，就派人转告说啊，古人三败，君侯始二，当今世极不宜三败。古代的名人啊都说三败都没问题，您看您现在刚败了2次，当今的事情非常这个急切，千万不要再败一次了。那么所有政府的亲王这些军队到了石头城下之后呢，都想马上和苏俊决战。陶侃这个时候拿定主意，就劝说他们，你看贼众方胜，难与争锋，咱们现在慢慢来，先和他相持，然后呢再寻找机会破贼。众人不听啊，结果多次出战，每次都战败而归。苏俊的军队是身经百战，你想最早这些人在江北和那后赵的羯族军队频频杀杀，所以说都非常凶悍，非常能战，一般的晋军啊你还真打不过这支队伍。祖约方面呢，他的侄子祖焕被毛宝打得大败，那个合肥那个城呢也被晋军攻占了。不久呢，祖约手下那些将领呢暗中又与后赵这些人联系上，后赵马上派出大将石聪、石堪等人指挥军队呢抢渡淮水。我们由此可见，祖约这个人的人品啊真是差，不得人心。你想关键时刻他手下的将领竟然和敌国后赵军队里应外合，无奈何呢，祖约只得丢弃寿春的老巢，逃奔到溧阳。那么祖约的败讯传来呢，苏俊的心腹陆勇等人就害怕这事情不成功，就劝苏俊把王导什么这些大臣全部弄死算了，咱们把朝堂清空，咱们就全部派上咱自己的人。苏俊这个人毕竟读书人出身嘛，他一直对王导特别敬重，他就没有听陆勇他们的话。眼见呢自己献的计策不听，陆勇这些人呢对苏俊呢也起了二心了。王导这个时候听到消息，他也不记恨陆勇这些人，反而派人呢诱使陆勇呢归顺自己，并在十月间呢由陆勇引路，带着自己两个儿子奔逃出石头城了，跑到余亮驻军的白石。因此呢，政府军和贼军相持之中数次交锋，晋军呢多次战败。这个时候呢，从石头城逃出的这些大臣们都讲，苏俊狡猾有胆略，他手下那些战士非常勇敢，所向无敌。一听这些话，温峤当时气得大骂，你说你们这些人怯懦之极，
你现在怎么反夸贼人英勇呢？等到后来晋军多次出战，多次战败，温峤自己也熄火了，他害怕了，也不敢再骂那些人了。更要命的是呢，温峤军队的军粮呢很快就没了，不得已呢就向陶侃借粮。陶侃就恨温峤，你看从前我就告诉你们和敌人相持，不要没事就挑事儿，现在倒好，粮食也吃完了，军队越打越少，你看不听我话轻易出兵，所以他就不答应借粮，而且他当时还想撤兵然后再做打算。最后呢还是那大将毛宝自告奋勇前去呢，对陶侃又激又劝，并亲自领兵呢烧毁了苏峻在这个各地的一些军储。陶侃呢慢慢气儿也消了，定下心神，然后重新部署兵力，并把手下的那5万担粮米分给了温峤的军队。苏峻手下的军队确实是善打硬仗的士兵，你想这些叛军这个时候不仅没有理亏事穷，反而连连掉转头主动进攻晋军在建康周围建立那些城垒。白石垒攻不下吗？他们又猛攻大叶垒，大叶垒在今天丹阳附近。陶侃呢本来想呢派兵救援大叶垒，他当时手下的长史就劝他，我们的兵士呢根本就不习惯步战，我们都是好多都是水军，如果现在救大业结果不胜，大势去矣，咱们不如急攻石头城，这样的话大业之围自解。陶侃呢就听了这位长史的主意，当时什么吴县、嘉兴、海盐、宣城等地那战场这个东晋的官军连连败绩，形势一片大坏，如果这个时候没有出现一件离奇的偶然性事件，晋军最终还真不一定能胜利。双方苦战之间，麻杆打狼，你想互相都不知道对方到底能不能胜，没准哪天苏峻一生气把那个小孩皇帝给杀了，还有那些留在城中大臣都杀了，东晋王朝一下子等于就玩完了，当时皇帝都没了，你还跟谁打呀？发生了什么离奇事件呢？就这个离奇的事件现在想起来特别不可思议，就像一个就蹩脚的小说家，就为了偏帮他理想中的正义一方，就凭空给那个坏人安排一个离奇的死亡结局。什么结局呢？就苏峻阵亡了。事情的这个详细经过是这样的，东晋将领温峤和那个赵胤得知同盟军陶侃逼近石头城嘛，这个时候呢他们一直被人摁着打憋了一口气，他这两个人呢忽然就怂人出胆了，两个人就从自己的营垒中出来，率领步兵10000多人南上列阵，想居高临下进逼苏峻的叛兵。苏峻根本一点都不害怕，只率8000人出战迎击。对阵之时呢，苏峻的儿子苏硕和这个叛军这个勇将邝孝两个人呢只率领数10骑人马冲着赵胤的前军奔杀过来，一下子竟然把晋军打得大败。几10骑，就几10个骑兵打10000多，绝对是中国战争史上的一奇迹。苏峻当时立马阵中看得特高兴，连饮数杯美酒，忙派人重赏那几10个得胜还营的个将士，估计当时太过高估计自己的身手了。苏峻啊，你想书生出身这么一战将，对左右说，邝孝能破贼，难道我本事不如他吗？言毕他自己一个人跃马冲入温峤那小部分，要跑未跑，还没来得及跑的那些晋军军阵，他身后呢只有几个骑兵跟随着他，他手下的大军呢这个时候还都没缓过神来了。苏峻呢得意忘形，酒劲发作，你想风吹加颠簸，苏峻摇摇晃晃，晃晃悠悠，平时的英武实际上这个时候只剩空架子，你想他突阵未遂，被立阵的晋兵呢用长盾和长矛阻隔，他不能再冲入这个晋军的这个阵营。看见不能入阵呢，苏峻非常英勇，调转马头，他想就近的驱上高坡，然后再调转马头下来，借这个坡势重新突阵。晋军军阵中有几个衙门将，这个时候抓住千载难得的机会，你看苏峻的马上晃晃悠悠啊，又下马冲得还挺快，他们就把苏峻当成活靶子了，就近就嗖嗖甩出数枝头矛，就那短小的头矛，一下就把苏峻洞穿数处，一下就把这哥们给扎穿了。于是呢，苏峻这位传奇的将军当时摔下马来，糊里糊涂就结束了他
传奇的一生。这个时候，这几个近将赶紧上前，挥刀剁下苏俊的首级，把他的胳膊腿也都剁了，并在阵前的把剩下的中间那截尸体加以焚烧。这时候晋军兴高采烈，高声呐喊。大伙儿可能就问，这苏俊死了，那帮人把脑袋剁下来请功就算了，干嘛把这个胳膊腿都剁下来？如果我们想一想，这个项羽死后，那些汉军的那些鼠辈们把他给分尸，我们就知道古人赏功啊，他就这样，比如说这个人谁获得这个苏俊把他杀了，赏万户侯，咔哧，这五个人把他这个脑袋四肢剁了，每个人都可以得2000户侯。对，你包括杀项羽的，就是最后肢解项羽尸体的那些汉将也是这样啊，最后都被汉高祖刘邦加以重赏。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就是当时这些将领们喜欢分尸，他倒不是说有这个爱好，就是为了得到功赏。当时这一切发生的如此突然。你看苏俊的叛军一方呢，只得眼睁睁看着主帅被本来大败的晋军当成一只白切鸡给料理了。与一般的叛乱不同，你看一般的叛乱这个头要死了，马上的军队一哄而散。这个时候苏俊虽然被杀，叛军的依旧是人心未散。苏俊手下的司马仁让就立刻推戴苏俊的弟弟苏毅为主帅，继续和晋军抗衡。苏俊的儿子呢，苏硕呢，悲痛之下，找到于亮父母的坟墓，抛棺焚尸，一报还一报。你看我爸爸尸体被你们肢解焚烧了吧？你看于亮，你父母尸体我也点着了，当柴火烧。苏俊死了呢，他弟弟苏毅率领的叛军呢，现在只能闭城自首了。那么苏俊派外攻掠的那些将领呢，一听主帅死了，也只好愤愤回撤。虽然在短时间内苏俊叛军没有完全离心离德，但苏俊的突然死亡呢，叛军的锐气都泄了，这个时候只能是反攻为首了。晋朝呢，这个时候冠威将军赵胤恢复了精神了，率军就猛攻归缩于溧阳的祖约。祖约一看溧阳守不住了，他就率领他的家族和亲信数百人北逃，投奔谁呢？投奔昔日他哥哥祖逖的死对手后赵天王石勒。那么石头城内的晋朝侍中钟雅、右卫将军刘超等人呢，听说苏俊死了，暗中积极活动，准备呢找机会带着小皇帝逃出石头城，投向这个四面集结的政府军。岂料呢谋发事泄，苏毅就派手下仁让去捕杀这个钟雅和这个刘超这两个人。你看，看见叛军士兵手执明晃晃的兵刃，把正教自己习字的两个忠臣绑起来，粗暴往外推搡。这个小孩皇帝上前抱住两个人，悲哭不已，就叫道：“还我侍中，还我右卫将军。”仁让呢也干脆当着小孩子的面，两刀就把这个刘超和钟雅给结果了。成帝啊，这汉成帝是小小孩童啊，根本就没见过这样血腥的场景，又悲又怕，一下子昏死过去。这一幕实际上就是苏俊叛军最后的疯狂。公元329年，就汉成帝咸和四年3月。数路晋军发起总攻，进击石头城。苏俊死之后，叛军逐渐就离心离德了，完全见不到从前那种勇悍威猛的战斗力，很快就溃不成军，石头城就被攻破。这小皇帝呢，也被这个晋朝的将领救出来了，送到温峤的指挥船上。这个时候史书咱们写，群臣见帝，顿首豪气请罪。场景现在想来还挺可笑的，一大群老大不小的文臣武将跪在一个8岁小孩子面前大哭请罪，还磕头，确实是又壮观又古怪。兵败如山倒，苏俊的儿子苏硕还有他那个苏俊手下大将韩晃等人都在逃跑途中呢被晋军呢给杀掉了。尤其从前特别能战特别能干的强将这个韩晃，他被这个晋朝官军包围在高山之上，众人呢他手下那些人都不敢下山，唯独他自己带着两囊箭，这个坐在那胡床上，就类似于现在的马甲上，根本就不害怕，弯弓就向晋军发射，杀伤晋军甚重，一箭就射死一个，一箭射死一个。渐进之后，这位猛将才在乱战中被杀。这么英勇的人，这么英勇的将领，你看他没有在中原同胡人力战而死，却死于东晋的汉人的自己人内讧之中。如今呢，苏俊之乱平定了。
现在就到了秋后算账的时候了。由于健康宫殿呢全在交战当中被烧毁了，这些大臣和皇帝呢都只能在原先的建平园，就是其中的一个御花园那小房子里处理政事。西洋王司马样从前负责呀，他从前巴结那个苏俊啊，罪过不小。这老头呢和他两个儿子一起五花大绑当众杀头。可惜司马皇族到了，实际上到了这个时候没剩下几个宗室元老了。至此呢，如此多高望重的老王爷也被连根除掉了。其中呢，苏俊的司马仁让他和陶侃是多年的好朋友。陶侃这时候上表请求把他罪给免了。小皇帝这个时候才八岁，又刚刚被众人救出，但两位忠臣被杀的情景历历在目。听见有人为仁让求情，他就对手下大臣说，就当时那么一块办事儿嘛，就是这个人杀掉了我的侍中和右卫将军，不可赦免。所以说那孩皇帝虽然是个孩子，却是皇帝金口玉言。你陶侃功劳再大，皇帝开口了，仁让马上就被拉出去砍了。众人呢正在论功行赏这诛杀罪人的时候呢，有军士气喘吁吁地跑进来，把王导当时逃跑的时候没来得及带走的象征他身份官职的结账送了回来。陶侃呢这个时候哈哈大笑，苏武之节似乎与您老的东西不大一样啊，就讽刺这王丞相。王丞相呢老脸一红，也不好回辩什么。平定之后还要赏功啊，所以陶侃呢就被朝廷认为侍中太尉，封长沙郡公。西建呢为侍中司空，南昌县公。温峤呢为骠骑将军，始安郡公。卞捆呢还有那些死难的那些大臣呢都加赠这个官号谥号。那么激起兵变的这个宇亮呢这个时候上书诉罪，表示自己呢我确实是有过错，我这个自己家里啊我都要流放到荒远之地，假模假式的全家上船表示自我放逐，准备外出京城当老百姓。这个东西都是假的，他现在呢他的外甥还是皇帝，当然就被所谓的皇帝下的招，实际上都是那些大臣们下的招书拦阻了，还是封他为豫州刺史，出镇五湖。说完了苏俊呢，我们还是要交代一下叛逃到石勒那个方面的这个祖约这个人。祖约当时是千辛万苦逃到后赵境内。石勒呢虽然说对他哥哥特别敬重，祖逖特别敬重，对祖约呢就觉得你看这个人怎么当卖国贼呢，就很久都不愿意接见他。那么先前呢祖约的哥哥大英雄祖逖呢一直和石勒打仗，使得当时这个大截胡在河南那块寸步难行，势力萎缩的厉害。估计呢石勒也是心中有气，就不愿见他们祖家人。不久呢石勒手下的谋士程霞在这儿就劝，你看天下初定，大王您呢应该就褒奖这些忠臣除掉这些害人的奸贼。近来你看大王您对那些忠于弑君者那些忠诚之人都提拔都贵显他们，对于那些那个背叛主人的这些不臣的就那些坏人呢都加以诛戮，这就是大王您广受百姓拥戴的原因。现在呢你看这祖约叛晋来投，主上您对他却不加处理，让微臣让我们这些人都感到困惑。这样的叛臣来赴呢，你看这祖约过来之后不时大会宾客，和那些宗族啊什么的还抢夺周围的人的土地，乡里为患，这样的小人留着也是祸害。你看石勒呢本来他就自比汉高祖，经程霞这么一撺掇，这老截胡杀心顿起，于是呢他就派人送信给祖约，表示说什么呢，祖君远来，我一直因为公事繁忙未得和您欢会，可要求您和全家的宗族子弟来京一见。祖约呢内心忐忑，临到觐见那天呢他还假称自己患重病躲在家里不出，发昏当不了死石勒就派程霞率领大批军士把祖约全家都请到了邺城，实际上都是当然就是押送到邺城。祖约呢这个时候也心知难以免祸，大饮至醉，到了邺城果然祖家上下100多男丁全部直接押送东市开斩，根本那石勒就没接见他的，连杯酒都没给他喝，无一得免。
那么祖约临斩之前呢，抱着他的外孙就在那儿哭，你看这么一个人活得窝窝囊囊，死的呢也不清不楚。义乃同胞，兄是万古英雄，弟是一时鼠辈啊。我们后人读史啊，读到这里，人嗟叹不已。至于祖家那些妇女呢，全被石勒下令赐给军中的胡人，啊，为这个妾室，为奴婢。那么祖家在被杀的100多个男丁当中呢，也有祖逖几个儿子，但他们的姓名啊，史传当中都没有记载。祖逖的嫡子呢，就是他正妻所生那些孩子呢，全被杀掉了。唯独一个庶子，就是祖逖妾生的一个孩子，叫祖道仲的，当时年仅10岁，被人救出了，藏在寺庙中得活。20多年后呢，这个石氏后赵连屠羯族，被这冉闵整个族群全部消灭掉，全杀了。祖道仲这个孩子呢，当时已是个成年人了，竟能逃出升天，跑回东晋。所以说祖逖大英雄啊，最终能保存了一支血脉。救出祖道仲的这个人呢，名叫王安。哎，他不是汉人，是个羯族人。本来这个人一直在祖逖手下做奴仆，啊，一直深受祖将军的厚待。与石勒在河南啊相持之际啊，有一天生性仁厚的祖逖啊，就拿出一大笔盘缠，对这个王安说：“你看石勒和你同属一个种族，你们都是羯族，你还是去投靠他吧。我这里呢也不缺你一个。”在当时乱世中原，我们要知道各族之间互相残杀的年代，祖逖这一举动，实际上对王安是一种深思熟虑的保护。那么王安归到这个赵国的这个石勒手下之后呢，他又是羯族，就等于是石勒的国人啊，他又能征战，很快就成为军队中的战将。至此呢，为报答先前祖逖对自己的厚恩，这个王安才冒死救出祖道仲，保全了祖大英雄的一滴骨血。我们想一想，王敦、苏峻、祖约这三支军队本来是东晋政权当中实力最强的军队，至此呢，这三支生力军皆在自己人杀自己人的内耗之中烟消云散。值得庆幸的是呢，当时中原地区和关中地区也不消停，刘氏匈奴刘耀的前赵和后赵的石勒呢，两个人正杀得你死我活争地盘。如果不是这种情况，东晋如此大乱，早就被这些武装到牙齿的胡人，无论是匈奴还是羯族，渡江灭亡掉了。因此呢，大儒王夫之就曾说：“夷狄之相攻，或为中国之利。”因此呢，风雨飘摇之地啊，祸起萧墙数次，最终呢，安然度过危机。这个实实在在，确实是东晋君臣不幸中的万幸。我们从这一集开始呢，开始用几集的这个篇幅呢，讲一讲东晋大英雄桓温。上一集我们说到，东晋政权经历了王敦之乱、苏峻之乱之后呢，建康城内的宫室啊、什么楼台啊，全部被焚毁了。虽然如此呢，晋朝的人心并未涣散，元气未伤，还是有恢复精气神的这种士气和体力。如果东晋当时上下同心，将士和睦，外兼边界，内养生息，你想江南真是丰腴之地啊，慢慢积累实力，等到北方胡族政权如果有乱啊，马上反戈一击，一举恢复大晋昔日的净土啊，还绝对不是痴人说梦。我估计啊，也是上天不保佑晋朝，苏峻之乱刚定，
公元329年，就是这个晋成帝咸和四年的五月呢，为朝廷立有大功而又没有丝毫私心的这个温峤病逝了。过了五年了，长沙公陶侃又病死了。陶侃死之后啊，激起苏峻之乱的那皇帝的舅舅庾亮，就像只冬眠的这样蛇虫一样，趁着热乎的又探出头来，重掌大权，都督江州、荆州、禹州，还有益州、凉州、雍州六州驻军事，坐镇武昌。这个人啊，庾亮这个人啊，志大才疏，他总是摆脱不了啊中国文人那种阴险窝里斗的那种痼疾，他完全不念昔日和王家同舟共济那个患难之情，开始呢谋划着怎么样算计在建康朝堂执政的王导。他写密信啊给镇守京口，也就是今天江苏镇江的西涧，这另外一个有名的大臣，约对方一起兴兵把王导拉下台。西涧是一口回绝，而且庾亮自己的属下也纷纷劝说他，你没办法。庾亮一看众人都不附和自己啊，才收起这支愈发的毒箭。所以说呢，害人之心不可有，防人之心不可无，以史为鉴，有的人只能共患难，那绝对不能同安乐。为了立威张氏呢，庾亮又打起了什么恢复中原的主意。他并不是真想恢复中原，就是给自己立威成名。成帝咸康五年，就公元339年，他就上表朝廷准备兴兵攻伐后赵。我们想一想，以祖逖当时那种神勇忠贞，尚不能阔步于江北，你庾亮区区文府小才也敢如此大言，确实是不知道天高地厚，绝对是个妄人。不幸的是呢，当时在朝中能够阻止庾亮愚蠢冒进行为这个王导呢，西涧啊这些大臣接连都去世了。庾亮他弟弟庾冰任中书监，接替了王导原先的位置，所以庾氏家族呢如日中天，在这儿再没有任何人能阻止他们了。庾亮前后左右没了宿父啊，正要甩开膀子大干之际呢，本来在东晋控制下的是诸城，就是今天湖北黄州，被后赵军队大兵攻下了。这个时候呢，庾亮也没有派人及时救援，众寡不敌啊，晋朝特别有名的大将这个毛宝等人拼死突围，都被赵军逼入江中淹死了。晋兵晋民当时是被杀数万。我们想当年啊，陶侃坐镇武昌的时候，就有人劝他派兵啊驻守诸城，当时他就明言反对，就说诸城在江北，内无所依啊，北接群湖，那个地方根本就没用，你即使是派兵驻守，根本就无异于咱们江南地区。就如此这样的一个江外孤城，庾亮呢当时是想把这个诸城作为他北伐的踏脚石，东晋征伐的大旗，你看被这庾亮还没有大张旗鼓的这个摆出来，后赵的兵马已经抢先一步把这个诸城这个坚城给攻拔了。庾亮这时候失望至极，然后呢因为毛宝等将领战死了，他就上书朝廷要给自己降级。不久呢，这位智小谋大的皇帝舅舅就憋屈郁闷而死，时年51岁。他的弟弟郁毅就是接替他的这个职务。庾亮这个人是个研究老庄之学的大家，文采卓言，风姿飘逸。葬礼之上呢，他的老友何冲就叹息，埋玉树于土中，使人情何能已。如果是太平盛世这种庾亮这个人有个清闲闲散的官职，确确实实是特别高级的装点，但当时乱世纷纭，这种所谓的华藻琼玉确实是东晋的家国之不幸。咱们实打实的说，庾亮这个人虽然说是个心胸狭窄的庸才，但他弟弟庾冰啊庾毅都是才干不俗，而且呢这哥俩呢私心很少。公元342年呢，东晋成帝病逝了，年仅22岁。你说这小孩从5岁登基，这么多年来也不容易，结果呢刚成年死了。他的舅舅郁冰就做主，拥立成帝的同母弟司马越继承这个地位。这个人呢就是东晋康帝。郁冰拥立另外一个亲外甥当皇帝呢，还绝对不是出自私心。当时因为那个晋成帝的儿子都是些襁褓小儿，都刚出生不久，你看现在外有强敌，所以说立长君不失为明智之举。
但东晋的运气确实不好，才过两年，这个晋康帝又去世，年仅23岁。宇氏兄弟呢，又想立元帝的儿子，当时已经成年的会稽王司马昱为帝，但这个时候大臣何冲啊，坚持就立康帝的儿子司马丹。实际上，晋康帝临死的时候，他也不大懂事，他就知道父子家天下，他没有深谋远虑。死前呢，他颁布遗诏，就让自己的儿子接替自己的地位，因此呢，这司马丹就当皇帝了。这小孩当皇帝是才2岁，他是谁呢？就东晋穆帝。那么先前在立皇储的这个事上没得到便宜，玉冰呢很快要病死了，因此这宇氏一族在朝中啊就开始失势了。转年呢，宇翼也在夏口的任上因病去世，临终呢他上表朝廷，就是希望让自己的儿子宇元之接替自己这个荆州刺史的职位。原本和宇氏私交不错，但在政治上渐渐成为对手的大臣何冲，对宇翼啊这个临死前上这个表书呢大笔为然。何冲这个人呢，他是王导他老婆的外甥，自然在门派上是属于这个王氏家族的一派，他和宇氏家族呢就应该有天然的这种隔阂。这个时候呢，他对着众大臣就表示说：“荆楚国之西门，户口百万，北戴羌胡，西临晋蜀，地势险阻，周旋万里。得人则中国可定，失人则社稷可忧。岂可以白面少年当之哉？”就说荆州这么重要的地方，怎么能让白面少年，就是年年轻轻的这个宇元之来去接这个荆州刺史这个位置呢？思前想后，何冲呢就推出了他认为理想的人选，谁呢？桓温。他就说桓温英略过人，有文武气概，荆州之任没人能比桓温合适。由此呢，一代英雄豪杰终于在波谲云诡的东晋内部政治斗争中呢被推到了前台。桓温字元子，他是东晋的宣城太守桓仪的儿子，绝对是响当当的烈士子弟。桓仪这个人呢，一直忠心晋朝。王敦之乱的时候啊，他深受晋明帝信任，晋忌良多，得封为呢万宁县男，就封为男爵。而且呢，温峤还举荐他去重镇的宣城去任内史，在当地不很有惠政，百姓呢非常拥戴他。苏峻之乱的时候呢，当时桓仪呢是毅然赴难，当时周围郡县首领大多投降，或者假装投降。这个苏峻，唯独这个桓仪将军誓言忠于晋朝，就固守城池，最后呢被苏峻的部下呢那韩晃所杀，时年53岁。对此呢，东晋政府就追赠桓仪为廷尉，对他大加推崇和悼念。桓仪被杀的时候，桓温年仅15岁，由于他知道当时杀害他父亲的主谋呢是当时的泾县县令江波，桓温就枕戈待旦，志在复仇。3年之后呢，江波病死了，他仨儿子就害怕桓温这些仇人过来闹丧，就在灵堂啊，就迎接吊孝的来人的时候啊，也在衣中呢暗藏利刃，以备不测。严密如此，应无法躲避当时复仇心切的桓温。这位年轻人呢，当时啊假装着吊孝的人啊，穿着这个素白的衣衫，假称是吊客混进灵堂，突然之间。他就从衣中抽出刀来，把当时吓得瞠目结舌的江波长子江彪一刀就捅死在当地了。接着呢，他又猛追仓皇逃散的江波另外两个儿子，一刀一个把江氏兄弟三个人呢尽数杀死，终于呢替父报仇。片刻之间，就使害父仇人江波啊就成了绝活。所以说，君子报仇10年未晚，这3年就能报得杀父之仇，可见桓温当时做事的效率之高。也正是当时他这种为父报仇的刚烈勇猛，就为桓温在当时赢得了智孝猛毅这样的良好的名声。桓温想当初他出生不久啊，他的爸爸桓仪的好友是温峤，就见耳叹意，哎呀，此儿有奇骨，让我听听他哭声。听了桓温这大胖孩子哭声之后，温峤表示真英物也。我们要知道，温峤在晋朝啊，一向是以知人善任为称。桓仪呢，一看好朋友温峤这么看重自己的儿子，因此呢，当时就为这个刚刚呱呱坠地的儿子起名为桓温，就是因为这个温呢，就是因为温峤而起。
我们要知道晋人，晋朝人特别注重名人和当时这些大人物的鉴赏。桓温啊，他长成这个青年之后啊，他这个人你想啊，小伙子长得特漂亮，长相魁伟，姿貌甚伟，面有七星。因此呢，当时的这个大臣们，包括那些名士们，就对他啊特别推崇。甚至呢，当时有个大名士叫刘演的，就把这桓温说成他是和当年孙仲谋啊，还有晋宣王就司马懿这样的人是差不多的这样的人物。我们要知道魏晋之时啊，这人长得漂亮，他的相貌风度是特别重要的。你看，桓温相貌堂堂的国字脸上长有七颗雀斑，也能被这些名士们附会为面有七星。那么如此漂亮、精神魁梧的这样的一个相貌呢，如此手刃仇人三个儿子这种孝义之举，他又是忠良之后，因此呢，当时的东晋明帝选女婿，自然就把这等人物作为首选。桓温二十出头就娶了晋明帝爱女南康长公主为妻，拜驸马都尉。由此可见呢，你说当时要想娶到公主，你确实得颜值和品性同时有才行。一入龙门节节高升，桓温呢，你想就是驸马了，他就得任为琅琊太守，慢慢的还做过这个徐州刺史。当然桓温啊，根据学者考证啊，实际上他真正的祖上是谁啊，大伙儿还记得这个司马懿高平陵之变把曹爽杀了，又把曹爽手下的那个桓范给杀了，那大司农。他们家的祖上啊，最重要的一支应该是桓范。但是司马懿高平陵之变成功之后呢，把曹爽、桓范什么那些整族的杀掉，桓氏家族有漏网的，后来就躲到了江东。那么后来司马家族，包括这晋朝历史，对这个杀曹爽啊、诛桓范啊这段都非常避讳啊。后来的史书啊，随着时代的这个交叠啊，慢慢对桓氏家族啊日后的这些分支啊记载的也不清晰。应该桓温他的祖上最重要的应该就包括这个桓范，但是呢，因为他们是晋朝，当时是被晋朝的这个先辈这个司马懿诛杀了嘛，因此呢，桓氏家族也比较避讳。那么桓温的父亲桓仪呢，生前和国舅郁亮呢，他们俩是好朋友。桓温本人呢，与郁亮的弟弟郁毅两个人也相交甚密，因此在东晋明帝的时候呢，郁毅作为太子的舅舅，就像皇帝极力举荐这位好友。你想才气、名气、运气，可以说在青年时代桓温身上全都汇集在一起了。郁毅死之后呢，由于朝中各派的政治斗争，大家只能走中间路线，推举出一位呢为大家所接受的有四海之望这样的人来接替郁毅做荆州刺史。估计郁毅自己当初也想不到，他所极力举荐的好友桓温会在后来呢占了自己儿子的位置。由此以来呢，这个羽翼的儿子羽元之呢也没有当成荆州刺史。那么在大臣何冲的力荐之下，朝廷下诏就以桓温为都督荆凉四州驻军事，安西将军、荆州刺史。桓温由此呢，这个命世英雄啊，终于有了他施展雄心和抱负的人才地利，成为坐镇一方的一个荆州刺史了。那么桓温呢，这个人呢，确实是当了这个官之后，当荆州刺史之后，表现不俗。刚一上位，他就把目光瞄准了蜀地的割据政权成汉。新官上任三把火，桓温也不例外，为扬名立万，树立威勋。桓温当然是捡软柿子捏，他就准备先拿割据蜀地的成汉伪政权开刀，就上表朝廷，表示自己要兴兵伐蜀。桓温要攻伐蜀地。由此呢，我们要简单交代一下，坐享锦绣蜀地近半个世纪之久的这个姓李的李氏成汉的这个政权。在东汉末年，有一支原居巴西，不是现在的 Brazil 啊，是巴西，就是今天四川阆中周围地区那个底人，迁移到汉中地区了。曹操进据汉中之后呢，作为底族豪酋的李氏一族马上表示归附。曹操一高兴，就把这个作为底族的这个李氏家族呢，安迁到这个略阳。略阳在哪儿？就今天甘肃的秦安。由此呢，
这个李氏家族呢，就以八里之名，啊，在天下特别著名。那么西晋元康年间，就公元291年到299年啊，这些年间呢，关中乱起，略阳一带的数万百姓呢，就流亡到了汉中。你想，这个多尔代都为氐族的豪酋，什么李特、李祥、李刘兄弟，想当然就被推戴为流民首领。那么在元康末年呢，李特等人在朝廷的认可下进入蜀地，就是说流民嘛，避难嘛。在剑阁，李特看见如此兴盛之地，就叹道：“刘禅据此地而束手被擒，真是庸才。”言语之间呢，已见英雄割据之心。不久呢，当时晋朝的益州刺史叫赵新的，因为他的亲戚家后台皇后贾南风啊，被赵王司马伦给废杀了。这个时候也想割据蜀地，想当一刘备，因此他就招收李特兄弟这些流民队伍，阴谋作乱。赵新这个人呢，是个庸下小人，眼见李氏兄弟的雄武驾驭不住，就找个借口呢，把那李祥给杀了。他这一杀，捅了马蜂窝。李特呢，马上率领流民这个队伍攻入成都，大肆决裂，而且上表晋朝朝廷，陈述这个赵新这个人的不臣之心。很快呢，赵新就在逃跑途中被人杀掉了。晋朝朝廷当时是万事杂乱，根本过问不了蜀地之事。于是呢，一纸诏书，对李特兄弟呢封侯拜将，并派凉州刺史罗尚为平西将军、益州刺史。罗尚这个人呢，不仅是为人贪残，而且呢心胸狭窄。到任之后，他也容不下已成气候的李特兄弟，他就假借朝廷的命令。招命就命令这些流民，你赶紧回到你的老家，哪儿来哪儿去，就你就回到这个略阳，就今天甘肃那一带。这么一激呢，李特兄弟自然不放过天赐良机了，就率领六郡流民正式造反，自称镇北大将军。公元302年，李特就击败晋将这个张辉。公元303年，他又打败了这个罗尚，然后呢又击降了晋朝的蜀郡太守。亢龙有悔啊，正当这李特自我感觉特别好的时候，罗尚呢率领数万禁军忽然袭击，一下就把李特给杀了，还把李辅他的兄弟也杀了。李特死之后呢，他兄弟挺多啊，还有个弟弟叫李刘，接过大旗，自称益州牧，带着李特的儿子李荡、李雄等人啊，顽强奋战。当时境遇非常困苦，李荡不久呢也被官军杀死了，李刘当时吓得肝胆俱裂，就想向官军投降，结果呢遭到兄弟子侄的反对，夺气之余，李刘就把军权交给李特的儿子李雄了。不久呢，李刘就病死了，李雄就被部众拥立为益州牧大将军。公元304年年底呢，李雄率军攻占成都，打走了晋朝的益州刺史罗尚。晋朝的永兴元年，也就公元304年11月，李雄自称成都王。又隔了一年多，李雄自称皇帝，国号大成。他当时统治的地区包括今天的四川、陕西西南部、云南和贵州北部，大概就相当于三国时候那个蜀汉的范围，是16国当中的第一个称帝的地方割据政权。关起门来做皇帝呢，倒是这个李雄的真实写照。李雄这个人本性还挺宽厚的，减刑约法，与民休戏。他在位30年间啊，当时啊，晋朝除了蜀汉，就除了蜀地以外，大乱，唯独蜀地，清静无事。死前呢，李雄有10多个儿子，但他却选择战死沙场的哥哥李荡的儿子李班为皇太子。李班这个人呢，特别仁厚，就特别像他的伯父李雄，但李雄的儿子却不是什么善茬。有一天啊，刚刚继位没几个月，这个新皇帝李班夜间正在灵堂前哭殡。哭他这个伯父呢，就被李雄的儿子李悦和李七这两个堂弟暗杀在室内。杀掉李班之后呢，当时李悦啊，他年岁虽然大，但他是庶出，就推兄弟李七当皇帝。李七这个人残暴好杀，滥杀忠良，任用奸佞，连兄弟子侄啊，凡是不依顺他的，一概毒杀。当时呢，镇守凉州的这个李襄，这个李襄是李特的弟弟，李襄的儿子。就封为汉王的叫什么？叫李寿。惶恐之余呢，就趁成都不备，忽然率领大军呢就进袭这个成都，一举杀掉李悦等人，并把这个李七啊，这个自己封自己为皇帝这个李七啊，就废了。
悔叹之余呢，李七我觉得你看我防谁也没防到这哥们儿，就在他自己被这个软禁的地方上吊自杀了。李七是个昏君，被废了，自杀了。但是呢，继位的李寿更不是什么好人，所以这个李氏家族一切不如一切。篡位之后呢，李寿是遍杀李雄子孙，而且派人奸淫李雄一支那妇女殆尽。你说都是亲戚，他竟干这种事儿。同时呢，他一反李氏政权前期那几个皇帝不和晋朝为敌这种做法，他和北方的大暴君石虎通好，准备联兵攻伐晋朝。李寿称帝之后改国号为汉，所以后人呢便称这一支盘踞蜀地的抵足李氏政权为成汉。李寿派往后赵的使臣回来汇报工作啊，就讲你看人石虎宫殿壮丽，美女迎宫，宫里全是美女，刑法严峻啊，这一下把这国内治理得特好。李寿一听羡慕的不行，马上效仿，大修宫室，广选美女，动不动就诛杀大臣立威，搞得蜀地人民开始是苦不堪言。这些人老百姓被赋税徭役压得喘不气来。荒淫六年之后呢，东晋康帝建元元年，也就公元343年，这李寿啊，哎，坏人好死，病死了，他的儿子李氏就继位了。李氏这个人呢，史书上记载呢，相貌还挺不俗，身长7尺9寸，哎，大高个，腰带十围。他当太子的时候还挺能装模作样的，哎，特谦恭。称帝之后原形毕露，先逼杀了自己的亲弟弟李广，又杀掉了这些大臣啊，什么叫马当啊、谢思明的那些忠臣。不久呢，李氏宗室又叫李毅的起兵，蜀人多拥护啊。但李毅这个人呢，事败垂成。你说攻成都的时候，他逞一夫之勇，一马当先，结果呢，被这个守城的乱兵呢乱箭射死。李毅被平灭，成汉的统治呢，实际上当时的已经是溃入复心，基本上是差不多了。成汉境内，那些这个占据山间那些辽啊、夷啊那些部族，城乱四起，四处劫杀，啊，当时各地的守军呢纷纷逃离。官员也是抱头鼠窜，因此成汉当时的统治疆土越来越萎缩，加上李氏这个人天性猜忌，啊，没事就诛杀大臣，滥加刑罚，啊，致使当时这个成汉，百姓官员人怀畏惧，上下离心。正是在陈汉啊这个政权分崩离析的前夕呢，该出手时就出手，大英雄桓温果断提出啊要攻伐蜀地。那么桓温伐蜀是否能成功呢？我们下一集接着说。桓温呢，当时想率领东晋的军队伐蜀，攻伐蜀地。他手下的那些官员这个辽左，竟然有90%，就绝大多数都表示反对，弄得当时这桓大将军啊，自己也产生了犹豫。那么在他手下当中呢，唯独江夏相有叫袁乔的，力劝桓温伐蜀。他当时怎么说呢？经略天下大事，自非凡人所能及，今为天下患者胡蜀二寇而已。所以胡蜀二寇就指北方的这个后赵，还有蜀地的成汉。蜀地虽险，势力呢却叫截胡为弱，就相较而已，蜀地的这个路程啊虽然很险要，
但是呢，他的力量，军事力量，比起这个中原的这个截胡啊、后赵啊要弱得多。理事无道，臣民不富，加上呢，他自恃贤远，战备不休，正是攻齐的这个绝佳良机。我们现在呢，可选精卒万名，轻装疾驰，等到敌方发觉我方出兵啊，我们已经越过他那些的险隘。李氏呢，可一战成擒，蜀地富饶，人口繁庶。当年诸葛亮就是凭借此地能和中原的曹魏抗衡。如果我们能占领蜀境全土，实为国家大利。为了进一步打消桓温的顾虑啊，元乔还进一步劝这个桓温，你看朝野这些官员，包括您手下这些官员，劝阻您伐蜀，主要原因是什么呢？就是害怕我们大军西进之后啊，北方的截胡会趁机攻掠我们。其实呢，这些这个赵国这些截胡忽然听说我们方面的军队能万里远征，肯定一时缓不过神来，会认定我们国内严加防备，绝对不敢轻动。即使他们冒险来攻，沿江守卫部队足以据守，我们有坚城啊，必无后患。经元乔这么一劝说，桓温伐蜀的决心呢，就不可逆转了。东晋穆帝永和二年，就公元346年年底，桓温率领益州刺史邹府、南郡太守、那宗室乔王司马无忌等人，率领大军伐蜀。时间不等人，时机更不等人。没等朝廷啊明明白白的下诏许可，桓温呢，他已经踏上征程了。那么先前力主力劝桓温伐蜀的手下谋士元乔，这个人能文能武，亲自率领2000人为先锋军，伐蜀大军呢已经开拔了，这个奏表才送到建康朝廷。殿堂之上的文臣武将啊，纷纷议论，都认为蜀道险远，桓温军队人数又少，对这次兴兵啊，基本上抱悲观态度。唯独呢，桓温的老朋友，大名士刘谭，当时他就断定，桓温此行必能成功。朝臣们这时候大多面有忧色，三三两两就凑过来问刘谭：“哎，你怎么对这个桓温伐蜀如此这个判断他能赢呢？”刘谭说出来的话令众人面面相觑：“我是根据过往我和桓温赌博的经验里得出这样结论。桓温是个赌博大玩家，他下注必下大注，没有100%的胜算，他绝不轻掷。由此观之，蜀地必为他所得。”停顿片刻呢，刘谭又说：“哎，我恐怕桓温克蜀之后，一定会专制朝廷。”东晋穆帝永和三年呢，就公元347年三月，桓温的东晋军队忽然出现在蜀地的青衣县，天天酒肉美女的李氏啊，忽然接到报表啊，惊骇异常，他简直不敢相信这一切都是真的。惶急之余，就派出他叔父李福、堂兄李全以及前将军攒坚等人，大集兵马，自岷江以北呢向青衣方向急行军，干嘛呢？就是想阻挡啊这个晋军的进攻。蜀军的那些将领大多认为啊，我们应该以逸待劳啊，在江之南啊设伏突袭晋军。攒坚不听，死脆一样，率领大军从江北这个鸳鸯旗出发，直奔犍为。那么犍为在今天四川的彭山以东，你看赶得巧不如赶得早。这个时候，桓温的晋军已经赶到了这个彭磨了，彭磨就是今天四川彭山东北，准备在成都平原上开始纵马驰骋了。在彭磨休整的时候呢，有军中的参谋就建议晋军应该分为两道，一路而进，可以分解呢成汉部队这个兵力。这个时候，先锋元乔再次提出他本人的判断：你看，现在我军深入万里以外，胜则大功可立，败则无一人得存，我们应当合势并立，以取一战之大捷。如果我们兵分两路，重心不一，假如一路败北，另一路肯定也不行了，全盘皆输。桓温对此大为赞同，他就下令禁军啊，整军而前，不要分军了，然后丢掉所有的军用炊具啊，所有的那些多余的辎重全扔了，只带3天的干粮，全速前进，直扑成都。这命令一下，所有的晋军都知道，你看咱们主帅已经表示了，不成功则成仁，死下一条心吧。所以说这些人啊，都准备做殊死的战斗。前进途中呢，
桓温和成汉的宗室镇南将军李全大军相遇，三战三胜，成汉兵大败而走，败还成都。那么成汉的宗室另一位将军这李卫都看见大事不妙，哎，挺乖巧，带着军队就直接向桓温投降了。另一方面呢，成汉的大将攒坚朱巅峰一样率领大军赶到建维那个地方，才知道根本和晋军异道而行，连照面都打不上，你就更别提排阵开战了。黄吉之余的攒坚率领大批疲惫之军奔返成都，刚刚涉水渡过这个沙头津，已有这个巡逻兵报告说晋军的主力早已在成都近郊十里啊，那已经驻扎完毕了，正摆开阵势迎候攒坚。这下倒好，两军主力还没开打，攒坚的军队的士兵忽然就怂了，不战自溃，四散奔逃而去。这个时候呢，李氏困守仇城，没办法，只得派出全部人马出城，准备与晋军决战。在成都西南的这个左桥，和晋军准备决战。忽然来个皇帝在身后督战，成汉军队的士气还真一下子忽然上来了。两军出战，晋军前锋的进攻部队遇到成汉军队死命抗拒，出战不利啊，东晋的参军巩护还被杀了。首战得胜，成汉的军士一下就上来了，喊杀阵阵，数支利箭甚至射到了位于中军的桓温的马前，差点没把他射死。晋军这个时候心里害怕，很想呢回撤，横的怕愣，愣的就怕不要命。眼看成汉军队大瞪着眼珠子，抡大刀片死命向前，一路上就没遇过劲敌和抵抗的晋军呢，顿起巨意，乱哄哄的向反方向开始退。千钧一发之际，所以说历史啊，偶然性在关键时刻往往显示出它无常的黑色幽默。晋军的鼓手啊，本来当时应该鸣金退兵，估计啊那些人手中没有兵刃。眼看着成汉的兵士长矛大刀明晃晃杀来，他们手中的大鼓槌啊，结果就敲响了，误打误撞，咚咚咚，把那本来应该命令士兵进军的牛皮大鼓，就猛敲，估计是吓的。当时那几个兵士啊，他们都忘了这是锣，这是鼓了，因此敲的还特别急。东晋士兵平时在战场上、训练场上，他都已经养成了条件反射了。闻鼓则进，闻金则退，听见大鼓声声，晋军呢忽然声威，就觉得身后肯定有军来支持了，个个扭头又往前冲。桓温手下那位身为前锋的袁乔啊，书生出身，但这个时候手执利剑下马督战，指挥啊那些已经内心生怯意的晋兵拼死进攻。成汉兵啊，当时也就是一鼓作气，身后都不有皇帝吗？这个时候看见晋兵比自己还不要命，抵挡一阵之后都掉头回逃，桓温大胜，城市就直扑成都城下，四处纵火。当时成都城门每个这个城门都笼罩在火焰烟雾之中，一看见都城处处大火，成汉兵士惶恐不语，再无斗志，都觉得自己城门已经被人烧坏了，城肯定守不住了。到了此地，李氏呢知道自己这个所谓的大汉国家灰飞烟灭了，他呆坐殿上呢，不知道怎么办才好。这个时候呢，成汉他的官员中书监王谷就劝李氏咱们投降算了。而当时呢，又有个叫冯福的，他当时的官是侍中，也说，他提出他不同的想法。你看东汉的时候，吴汉伐蜀，把他公孙氏全部都杀了。现在晋朝的檄文上又明讲，不赦李氏一族，即使皇帝您出降，恐怕也不得活。李氏呢越想越怕，就连夜逃出东门，正好赶上身旁只有几个从人的大将军攒坚啊，他也往回逃。结果呢，这几个人一起就往这个加盟关方向逃窜。加盟关是中国历史上的一个古关，在四川省广元市昭化区昭化镇。如今的这个关城已经没了，但这地方之所以出名呢，倒不是因为李氏逃跑出名，主要是因为三国故事中张飞挑灯夜战马超就是在这地方。你说逃都逃了，李氏呢又觉得不妥，感觉自己没办法逃得出去，于是呢他又派手下人送降表给桓温。李氏送出这个降表文笔特别好，
我当时看了好多遍，这个详表肯定不是他自己写的，是他手下哪位大文人写的，词意哀怜，废话不多。然后呢，他就自称伪嘉宁二月三月十七日，你看他自己就自认是伪朝了，略阳李氏，叩头死罪。他不是说自己是皇帝朕什么的，他还把他原籍弄出来，略阳李氏，大概其啊，反正就是这一个这个表上都是说，你看我们这姓李的这家人，哎，都是趁着这个晋朝大乱，然后呢，就到了这个蜀地，然后偷安在这里，啊，建立了自己这个伪国。建立伪国之后呢，你看我们还螳臂挡车，啊，抵挡大晋军队的征伐，啊，确实是惭愧。我如今呢，吓得已经是魂飞魄散，我就是甘受这种斧钺之诛。你暗想把我怎么弄死都怎么弄死，把我的血来涂那军鼓都行。现在就开始是说可怜了，但是呢，我认为呢，大晋呢仁德，泽及四海，这么仁义的大晋肯定会饶我一条狗命。当然原文不是这么说的啊，基本上就翻译过来就是这样。我呢之所以跑呢，就是因为当时下急了才跑。那么我现在到了白水城，我知道我也跑不掉了。我现在仅遣私属散骑藏侍王佑奉签以文。你看，他已经把他自己的手下的官员那散骑藏侍王佑呢，变成私属了。那意思是什么呢？自己就是伪朝，表示自己根本难以对抗大晋。最后几句是什么呢？穷池之鱼，待命漏客。就是说我就像这个池子快水没了一条小鱼一样。就是我这个命啊，都在片刻之间，要杀要剐，一任大尽了。你看，看见这个李氏的降书写的这么让人高兴，没多大功夫，又看见李氏自己在军门前鱼子面腹啊，这个车后拉着大棺材啊，嘴里叼着一块玉璧啊，自己把自己这个一只胳膊袖子还脱下来，然后等于就是一看就是投降啊。然后呢，桓温大喜，按照相关传统政策，解其父，焚其子。就是说把他那个绳子给他解开，把那大棺材烧了，就正式举行了受降仪式。成汉小朝廷呢，从李特在惠帝泰安元年起兵，到此呢经历了六世皇帝，共四十六年。李氏父子两代人呢，确实是特别的贪淫残暴。素手归降东晋之后呢，他这家人还敬得善终，在成都的李氏那些皇族十多人呢，都被送到建康。由于他们属于自守归命，李氏在东晋呢还得封为归义侯，好酒好肉啊，好宅子啊，就一直就是等于是对待他们，直到开平五年，就公元361年，他才善终于家。击灭成汉，晋得蜀地。当时的桓温啊，不过30岁出头而已，刚过而立之年。你想，我们一般现在刚过30的哥们估计都天天啊这个想着怎么把那房贷还齐了。但是当时那桓温呢，人家已经是平灭一国了。桓温在蜀地的善后工作也不错，举贤扬善，随才授官。等蜀境啊整个平定之后呢，振旅还军江陵。东晋朝廷啊这一下上下大喜过望，马上委任桓温为征西大将军，开府封他为临贺郡公。那么桓温灭蜀之后呢，威名大振呢，朝廷之内这些诸多王公大臣呢，就开始对他心存忌惮了。当时把握朝政的会稽王司马昱，为了制约桓温，就委任扬州刺史尹浩为心腹。这个人尹浩这个人在当时和桓温是齐名的，然后呢让他呢参决朝政。由此呢，这些人就开始和桓温形成对立的两派。桓温为东晋平地蜀地之后呢，当时的大局势特别有利。东晋穆帝永和五年，公元349年，后赵大魔头石虎病死了，后赵境内顿时大乱。桓温听说这个消息之后，立刻屯军在安陆，就是今天湖北的孝感，准备北上收复中原。这个时候呢，东晋执政的那些朝廷大臣当然不愿意桓温再立这个大的功勋。楚太后楚算子的父亲大明氏，征北大将军楚侯当时坐镇京口，马上上表自告奋勇，他要去攻伐后赵。这位国老呢，当然他也想效仿桓温，哎，拜表即行。上了表之后，他也没等批准，他就自己走了。他想趁后赵大乱去捡个大便宜。
画虎不成反类犬，带皮一战，这位楚国让派去北上接应，就鲁晋归附的那个汉族民众的两个将军，全都被打败了，而且都死了。你像原本一腔豪气楚国让，赶忙逃至广陵，致使渡过黄河南迁的20多万汉人百姓，全被追赶而来的胡人这些兵士呢诛杀殆尽。惭愧羞愧之余，楚大名士就在京口给病死了，时年才47岁。可见呢，这楚侯楚季野啊，当大名士可以，打仗完全是个外行。到了现在，东晋建康那些大官们还是不给桓温机会，反而于呢，公元350年，委任和那会稽王司马昱私交特别好的殷浩为都督杨玉徐允寿五州驻军事，统帅大军北伐。那么和桓温对立的那个政治派别的殷浩又是什么来历呢？殷浩字申元，这个人青少年时代就享有美名，尤其善于玄言，就是一大哲学家、大玄谈家，谈吐不凡，长相漂亮。这个人呢广负盛名，年轻的时候呢他一直说自己有病不做官，吊起来卖，当时的名流人士都嗟叹申元不出奈苍生何，就跟后来谢安不出大家也说安石不出奈苍生何。申元不出天下百姓怎么办就这样呢，这位大名士把自己吊起来卖了10多年，会稽王司马昱哀求多次才把这殷浩请出来做官，而且一做就是扬州刺史这么大的官。其实当时东晋大名士郁翳，就是皇帝他舅舅，就曾经对人讲过，殷浩死辈应束之高阁，等天下太平然后才委任他官职。束之高阁就从殷浩，这典故从他来的。眼见当下是中原鼎沸，志大才疏这个尹浩啊，在司马昱的支持下很想一显身手，博他个青史流芳，兴冲冲提兵北伐。尹浩出发的时候也想一逞英豪之气，蹭的一声飞跨战马，不料呢立刻摔了个大马趴，来个嘴啃泥。当时的东晋的兵士一看，哎呦，主帅这样，都以为是不吉之兆。果然，尹浩这属下兵将虽然多7、8万，但他自己根本就缺乏统领的才能。他是个大名士啊，他加上他有知识分子那种猜忌狭隘的本性。不久呢，还逼反了北来相晋的羌族的豪酋姚襄。这个姚襄呢，就是后赵大臣姚业忠的儿子。后赵灭亡之后呢，姚氏父子向东晋投降了。结果呢，姚襄本来是东晋的盟军，这个时候被殷浩逼的掉头来攻晋军。几战下来之后，殷浩手下多员大将被杀，士卒亡叛，器械军资都被那杨襄抢去了。至此呢，大燕北伐折腾了近4年，损兵折将，殷浩灰不溜秋的，就不知道如何下台。那么一直在旁边憋气的桓温呢，趁机狠狠参奏了这个殷浩一本，说他这个人呢，神怒人怨，众之所弃，轻微之忧，将及社稷。此时此刻呢，事实说话，东晋朝廷呢也不得不听从桓温之意，废殷浩为庶人，把他迁到东阳的偏僻之地，等于软禁起来了。桓温现在你看把这个殷浩逐出朝廷了，心中得意，就对左右人讲，这小时候我和殷浩就是玩伴，当时候我们俩玩骑竹马的游戏，我每次骑完把那竹马扔了，这个殷浩总会捡起来玩，所以他根本就不行，肯定是在我之下。殷浩呢遭着罢官出放了，他依旧呢保持大名士那姿态，天天没事啊吟诗啊作诗啊写字啊，常常在空中的手写多多怪事4字，估计他自己呢是和自己较劲，所以说多多怪事这个成语这典故就出自殷浩。不久呢，桓温一想，自己和殷浩总角之意，我们小孩的时候都是朋友，认为这个人呢应该呢还是就是有清誉吧，还是让他回朝做官，就想重新荐举他入朝做中书令，就是说你只要不拦着我，我还是叫你做这种高官，还派人呢送信告诉殷浩。殷浩接到书信呢，这矜持也没了，高兴的几近失态，马上回信干嘛称谢啊，他唯恐书信中哪个字哪个词写的词不达意得罪了桓温。殷浩把这个写完的信呢封了开，开了封，封了开，开了封，最终送到桓温手上呢竟然是一纸空函。他最后一着急一高兴一恐惧，他都忘了把信搁里头。这一下气得桓温大骂这个人不识抬举，命人把殷浩永远禁锢不用。因此呢，一代玄学大名士过了几个月
一看桓温也不给自己信儿，忽然一看给的桓温的信还在自己案上，竟然是忧惧而死。殷浩被废在家，后来又死了，因此呢，朝中大权呢，现在全是归于桓温一人。东晋穆帝永和十年，就公元354年，这个三月份吧，桓温呢，他自己率领40000大军出江陵，他同时又派水军舰队从那个襄阳入军口，开始了他第一次北伐。那么桓温这次北伐的主要目标到底是谁呢？我们下一集接着说。